键，咱们想要上克螺丝，手电钻进不去怎么办？咱们可以使用这款拐角器，前面装上短的劈头就可以了。是这么标准的设计，不管装逼都没问题。这样咱们平时安装这些叽里嘎啦手电钻进不去的地方，咱们大爆解决咱们平时安装的这些障碍。所以呢，这样的拐角器真的非常的方便。